感觉像在另外一个星球。能想象这后面这棵树已经1000年，是世界上最古老的沙漠。沙漠里风太大，帐篷居然被吹散架了，一个人怎么修都修不好。找一个当地人帮我来修，不知道能不能修好吗？4个人一起终于修好了，翻出仅剩的1瓶可乐来感谢当地人。Thank you, thank you， 终于又站起来了，我的帐篷。摸旅非洲9个国家了，其实，在镜头背后，有各种你们不知道的困难和麻烦。出门在外，火锅料就是灵魂调料。朋友们，我现在就要在这个苍穹之下开始享受我的泡面大餐了。沙漠的月亮从地平线升起的时候，真的觉得好震撼。他乡的月没有故乡圆，但却有一种自由的味道。它的沙漠的风，暖暖的，月亮好漂亮。哇塞，你们看这风，你们看这风。我在这那个传树材，这外面风好大，我把所有重的东西都压在角落了，不然整个被吹跑。狂风呼啸中，我进入了梦乡。第2天凌晨5点，我幸运地搭到车，进入传说中的纳米比亚红沙漠，迎来了日出的第1缕阳光。大家知道撒哈拉沙漠是250万年形成的，这个纳米比亚的纳米布沙漠是8000万年前形成的，是世界上最古老的沙漠。不知名的等待，海浪无声承载，看不到你的未来，涟漪泛起在眼眸，你的目是那一片不知名的海，无量的晚风把所有漫无地的开，还是不敢怎么会有这么神奇的地貌呢？就像在另外一个星球。能想象这后面这棵树已经1000年，这棵树在900多年前已经死了。就900多年前，这个突然出现的沙漠隔断了河流，然后这个树就干涸死了，然后一直在屹立这里900多年。虽然千辛万苦来到红沙漠，但我却没有太多的时间来欣赏这绝美的风景。我马不停蹄地开始了拍摄视频、照片、变装视频、抖音热舞视频、空镜头、解说的视频。其实在死亡谷的每分每秒，我都在忙碌中度过，也不知道这样的选择是否值得，但我依然乐此不疲。没吃的我就随便抓了一包泡面，我也现在没啥食物了，补充一下能量。在纳米比亚就这样，眼睛是享受的，身体是受苦的。感觉很多事情坚持1天很容易，但是如果是每天却很困难。但有些事情能够再来一遍，我们也许会做得很好，但又不是现在的样子了。